儿子啊，在忙吗？如果您又要和我谈相亲的事，那我的确在忙。是啊，你都有喜欢的人了，还不让我打听打听？而且我很好奇，你什么时候能主动一点？你各方面条件也不差，要是不谈恋爱，小心到时候被别人捷足先登了。哎，别的也没什么，就是跟你打声招呼。我最近应该会过去看看你。好，电子门锁的密码还是和上次一样，没换过。捷足先登吗？这么说起来的话，哎，要来点咖啡吗？感觉你上午一直在打哈欠哎。是啊，前辈，你怎么了？看起来好像很累的样子，昨晚没睡好吗？虽然努力是件好事，但也要注意休息，不要太过勉强自己比较好。前辈才加入事务所没几年，如今就能够独立处理各类案件，这已经很厉害了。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会努力成长的，直到能帮前辈分担这些压力为止。这算不算传闻中的小奶狗啊？你最近桃花运很旺哦。我才没乱讲，刚才他的视线一直都聚焦在你身上，而且左律师好。那就麻烦你了。还是主动一些吧。走吧。其实所谓的办事，只是一个借。早啊，前辈。还有左律师，早上好。早。没想到我今天运气这么好，因为没睡醒，难得误坐了向下的电梯，就碰到前辈了。所以前辈也和左律师一样，是每天开车来上班的吗？和左律师？没错，他是坐我的车一起来的。怎么了？你看起来似乎有些意外的样子。我只是有点好奇，为什么左律师会突然想接前辈一起上班？明明之前我看前辈似乎都是独自上下班的。也没有为什么，只是因为想这么做，所以就做了。
记得趁热吃。你们来啦！有看今天的热门新闻吗？这件事我知道，那位去世的实习老师白于轩，他是我们学校隔壁学院的学长。之前调宿舍机缘巧合，我和他一起住过半个学期。他在校期间就挺不合群的，还有过忧郁症，大概是受不了职场压力才冲动轻生的吧。白于轩，是这3个字吗？对，没错。怎么了？左律师也认识他吗？有些渊源。你如果是有话想对我说的话，就进来吧。咖啡吗？谢谢。也对，有劳你费心了。谈不上是熟人，我们也有好多年没有联系过了。我甚至不知道，他后来居然当了老师。我好几年前与老师一同接手过一起与校园暴力有关的案件，他就是受害者之一。是啊，在我看来，他的确非常坚强。即使学校带给他的都是些不好的回忆，他依旧能选择回校任教，这是件十分不容易的事。还有一位受害者，是他的父亲。在得知此事后，他的父亲曾独自赶到学校，想替他去和那些行为不端的学生沟通，但在这个过程中，却因为对方过激的言语举动，导致突发疾病身亡。原本就是单亲家庭的白玉轩，在这之后失去了仅有的家人。我和老师当时接手这起案件，就是为了替白玉轩以及他逝世的父亲争取到更多的权益。只能说，是在可能的范围内所能争取的最大补偿了。但即使如此，也终究只是种抚慰。恶性案件所造成的影响，永远没办法被彻底治愈。它会持续影响着每一位与之息息相关的人，在无形中改变他们的生活轨迹。
我不能确定。我只是觉得，白玉轩如果真的选择这么做，至少是有原因的。很多年前是我替他发生追责的，所以这次我也想探寻他轻生的真正原因。我想知道白玉轩的死究竟是否牵扯了旁人，比如他轻生前是否有人刺激了他。不用了，我之前有问过翟星，最近你自己的工作也比较紧，我不希望你太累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互相帮忙吧。如果感到力不从心，记得随时告诉我，我会帮你一起解决的。你还没吃晚饭吗？那看来关于这起案件的调查要提前开始了。走吧，带你去吃饭，顺便可以趁着这个机会去见一个人。这家餐厅凭借温馨的装修氛围以及偏向大众的菜品与价格，一直以来都很受附近居民的青睐。每天开车经过这里，如果是用餐时段，这里都座无虚席。其实我也是第一次来，毕竟是以家庭聚餐为主打的餐厅，不是很适合独自就餐。好，那就不要害怕试错，按照直觉来选。马上就来了，不过暂时不用换位子。麻烦先来2份今日推荐的晚市套餐。你应该就是汪远吧？如果方便的话，能劳烦你在忙完之后和我们稍微聊聊吗？聊聊？我应该不认识2位吧？我们是第一次见面。那我们之间要聊什么？你是彩华中学的学生，应该还记得前天的那起坠楼事件吧？当然，白老师的事当然记得。我们是白玉轩，也就是你的班主任白老师的代理律师，最近正在调查这起坠楼事件的原委。调查？所以你们也觉得白老师不会无缘无故就轻生，他是被人害的，对不对？这点暂时不能确定，我们也还在了解情况的过程中。通过初步走访，我听周围的邻居说，经常能看到你出入白玉轩家，看起来关系似乎不错。白玉轩的人际关系简单，父母早逝，周围也没什么朋友，所以我们就想向你了解一些有关他的近况，希望你能协助我们。知道了。等客人少一点后，我再来找你们。那就麻烦你了。
是白玉轩的远房亲属。我听说他们专程从外省赶来，正四处咨询律所，想要完全追究校方的责任，以求获得巨额赔偿。起初他们因为对方承诺的一些蝇头小利，选择了巴德尔律所。没错，不过后来我们稍微协商沟通了一下，这起案件还是由特米斯接下了。我承诺不以任何形式收取诉讼费，但条件是要以事实为根据追责。当时听到风声的彩华中学也在寻找律所替自己进行辩护，学校的意向也是巴德尔。根据禁止双重代理的规定，同一律师事务所禁止分别担任同起案件原告、被告双方的代理。我将这件事告诉了白玉轩的亲戚，若论给出佣金的丰厚程度，他们是比不过校方的。如果巴德尔接下了彩华中学的委托，那他们想替白玉轩打赢官司，就只能选择我们了。抱歉，久等了。我们去角落的那个位子说吧。无论别人怎么说，反正在我看来，白老师是绝对不会做出轻生这种事的。出事前几天我还去过他家，他明明没有任何反常的地方。根据警方的调查，在白玉轩坠楼之前，确实只有他一个人，不存在被人蓄意行凶的可能性。但是侵害的定义不单纯只包括身体，也包括心理方面。我们就是为了弄清楚是否有人通过刺激白玉轩而导致了这起案件，才会继续在这里调查的。我明白了，如果有什么能帮到你们的地方，尽管问就好，我一定知无不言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白老师是担心我的生活问题，再加上我常常会花时间去打异样。在我看来，白老师的经济，而且他为人积极乐观，平常也常常会鼓励我。好的。那天是周二，按照彩华中学的惯例，在晚自习前会有1小时的活动课，一般就是像绘画、网球或者陶艺之类的活动，都是由老师带头的。我和几位同学因为课业问题就没去参加，留在教室里写试卷。当时我做题做得有点头痛，就想去窗边透透气，然后就看到了旧校舍的那一幕。白玉轩也有自己组织什么兴趣小组吗？有的。没记错的话，这学期他教的应该是不织布手工吧？没错，白老师手很巧的。我去他家的时候，看到过很多他手工做的小东西。这么说起来，活动课开始后大约15分钟左右，曾经有人来班里找过白老师。白老师在下课后
没有去活动课的教室。那段时间，一定是那段时间发生了什么事。警方调查过监控吗？警方最开始就查过白玉轩的行动轨迹，但旧校舍附近有很多监控盲区。直到出事前5分钟，隔壁楼的监控才记录到他独自登上天台。学校啊，如果只看升学率的话，那的确是所好学校。在确定白玉轩的坠楼原因之前，我们必须逐一筛查和排除各种可能。学校是事发地点，所以我们才想了解一下其本身是否存在促成白玉轩轻生的因素。请放心，有关今天的询问内容，我们绝对不会告诉校方的。我知道了。我们学校升学率很高，与此同时，校规也极为严格，甚至到了苛刻的地步。台面上的校规就有课堂纪律、校园卫生、社交规范等10多项规定，更别说那些细碎的规定了。连同学之间的相处模式都有严格的规范，比如应该保持多少距离，什么话能说，什么话不能说等等，上面都有写，而且处罚非常严格。轻则朝会公开批评，重则退学，处罚方式应有尽有。这个我不是特别清楚，只听白老师在私底下稍微提过几句。和学生的差不多，据说老师之间也有一套自己的规范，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有各类考评。我们学校在圈子里非常有名，如果在这里因为染上污点而被辞退，就很难再找到好工作了。彩华中学的校规那么严苛，按理来说也不会允许学生进行校外兼职的。所以你打工这件事，学校知道吗？知道啊，之前我就在发传单的时候被白老师撞见过，但我的家庭情况比较差，不打工根本就付不起学费。于是白老师在多次帮我向学校提交申请之后，学校才破例同意了。之后他不仅借钱给我，还帮我介绍给这家餐厅。在这里打工不仅比之前轻松，薪水也多。他的确是，我一直都很感谢他。好像是没有。白老师脾气很好的，大家不至于在明面上跟他对着干。不过，有学生在私底下议论过他吗？如果我没看错的话，有过。班级里有些小团体会在白老师离开后，偷偷围聚在一起说悄悄话。我没听清楚他们谈论的内容，我也不确定究竟是不是坏话。汪远同学，在你看来，白玉轩和其他老师之间的关系怎么样？详细情况我也不清楚，但我个人感觉，他和其他老师之间的关系应该不算好。除了公事以外，其他老师明显都不怎么愿意搭理白老师，其中就属李老师最明显，尤其是前段时间，他经常对白老师冷言冷语的，大家多多少少都见过。李老师的全名李玲玲，他是隔壁4班的班导，白老师出事后，现在也兼任我们3班的代理导师。我想，还是因为我们班的缘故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也没什么根据，这只是我的猜测而已。我们班的成绩在整个年级垫底，再加上部分同学经常会做出违反校规的行为，所以有次在办公室里，我就听到其他老师在议论，说白老师不会带学生。
前段时间春游，白老师掉队的事，他们都是拍完合照才发现的。好像是走山路的时候不小心滑下山坡了。我当时为了省钱就请假没去，实际情况也不知道。只听说白老师是当场昏迷，造成了轻微的脑震荡，休息了几天才回学校。事后你是否问候过白玉轩，或者他是否主动向你提起过当时的情况呢？我问过，但他只说是自己不小心滑下去的，其他……对不起，我知道的不多，所以也帮不上什么忙。但是求你们一定要好好查查，就算白老师是真的自己选择轻生，我也想知道原因。时间不早了，我们送你回家吧。不用麻烦了，我是骑脚踏车来的，我自己回去就好。那就把自行车放在后备箱里吧。你现在的精神状态，骑车太危险了。走出阴霾的唯一方式就是前进，要继续前进才行。这是白玉轩学生时期曾经说过的话。虽然他暂时驻足了，可你往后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所以在长成为能够彻底独当一面的大人之前，多依赖下旁人也没什么不好的。如果往后遇到什么困难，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左律师。明天下班后要辛苦你和我一起去趟学校了。从汪远的叙述中分析，白玉轩为人和善、积极乐观。但奇怪的是，他却似乎和周围人的关系并没有那么好。没错，虽然这也可能和他所带的班级以及资历有关。无论如何，还是有必要去了解一些具体情况，尤其是那位汪远口中的经常对白玉轩冷言冷语的李老师。我没什么厉害的。当年帮白玉轩获得赔偿后，我就没再关注过他的情况。现在想想，如果我能和他保持联系，或许在遇到困难时，他还会想起来找我帮忙。所以对我而言，现在只是在弥补当年没能尽到的责任而已。后悔什么？你说的没错，是该着眼于当下。抱歉，我接个电话。警方通过白玉轩的手机，发现他坠楼前不久，曾与李玲玲有过通话记录。
说过很多遍了，校园内禁止谈恋爱，这是大忌。难道你是想被退学吗？说过。是啊，简直太倒霉了。平常上他的英语课已经够烦了，没想到还当了班导。还能是为什么呀？当然是因为太严厉了，整天不苟言笑，规矩和要求又多，都快把人逼得喘不过气来了。哎，我昨天还被他狠狠训了一顿，作业还翻倍了。我看徐柔说不定就是因为怕他，所以最近才一直请假的。别说是我们了，就连白老师以前他也没给过好脸色。现在职场霸凌是热门话题，我猜说不定他就是害死白老师的罪魁祸首。哎，别乱说，要是被听到，你就要被请家长了。打扰了，我们是特弥斯律所的律师，今天上午给你打过电话，请问你现在方便吗？我们这次来主要是想了解有关白玉轩的情况。了解情况？你们是他那些没有良心的亲属雇来的吗？专门来钻漏洞索赔的吗？我们现在主要是想调查清楚白玉轩坠楼的真相，这决定了之后该如何进一步处理这起案件。如果这起案件存在其他侵害方，那赔偿当然是必不可少的，这也算是对白玉轩的一种交代。随便你们吧，想问什么就赶快问，我现在很忙，没时间跟你们瞎耗。这件事早上的时候已经有警察来问过了，我还是一样的回答。我之所以会打电话，只是因为他缺席了活动课，有学生在到处找他而已。然后他就说他知道了，就这样。你是在怀疑我吗？那通电话只有1分钟不到，我哪有机会说别的事？没有，他就是那个样子，看起来很开朗，实际上很闷骚，什么事都憋在心里。看来你似乎十分了解他。这种事谁都看得出来，不需要特别去了解。那最后一个问题，在不久前的春游中，白玉轩掉队受伤了，其中具体情况你了解吗？他为什么会跌落山坡？不清楚，我是负责带4班的。除了最后他受伤时我去帮忙外，其余时间根本没见过面。明白了，我们想了解的事情就这些，接下来就不打扰你了。慢走。那通电话正如他所说，的确只有1分钟不到的通话时间。如果他没有对谈话内容说谎，那除去询问白玉轩的去向之外，他确实没时间再去谈及别的事了。警方目前正在对全校其余监控进行排查，确认是否有人在白玉轩出事前接近过旧校舍。
我们的话，可以先去看看春游时白玉轩跌落山坡的事发地点。景区建成至今已经过去多年，除去栏杆有老化的迹象以外，的确没有任何潜在的危险。人在独处的环境下，通常会更加警惕小心才对，一般不会发生这种意外。如果真是那样的话，白玉轩在事故发生之后应该会立即报警。不，能够提出不同的思路，对于案件的调查是种帮助。我之前问过景区管理人员，所有春游的队伍都会有一位景区导游随行。自己接待的队伍发生了事故，当时的随行导游应该会留有深刻的印象。我们可以去找那位导游，向他打听一下白玉轩掉队的原因。可以啊，景区刚才已经事先打过电话给我了。你是想了解采华中学的春游情况，对吗？哦，你是说白老师啊？我当然记得，他是一位脾气很好的老师。唉，不过没想到后来居然会发生那种事。明明当初和他聊天时，感觉他还蛮乐观的。当然了，那件事之后啊，景区还给我们开了反思会，说不仅是学生，也要照顾好老师什么的。应该也不算是掉队吧。我记得他和我打过招呼，说是要去找一名老师，姓什么我忘记了，反正是隔壁4班的。好像是听别的学生说，那位老师掉队走散了，所以得回去找一下。不过后来也没听到什么后续，只知道最后他不小心摔落山坡受伤了。啊，踩踏事故？不会吧？嘿，严不严重啊？知道了，放心，我会带着队伍避开那里的。说是刚刚有对游客在走石梯下山时不小心摔倒了，这才引起了事故。情况怎样我也没多问。哎呀，只能祈祷没人伤亡了。没事，放心吧。我现在在山上的凉亭长廊那里，刚刚向带队导游问完情况。
我听带队导游说，李玲玲当时因为吃坏了肚子而频繁找厕所，所以的确是常常消失不在。不过她曾和导游报备过，所以双方会同步所在位置，不存在掉队的情况。好了，擦伤的部位上完药了，注意愈合期间不要碰水，很快就能恢复了。手臂的话，可能需要正骨，我去叫医生来看看，你先休息一下吧。别动。马上就好。应该是之前粘上的，一直卡在头发里了。没事吧？先别乱动，有什么地方感觉特别疼吗？手臂吗？不知道是不是骨折了，先别动。是不是很疼？受伤的患者就是小姐你吧？让我看看。医生，情况怎么样？啊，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手肘关节脱臼，接上后按时敷药，1周后就能轻微活动了。不过彻底康复大概要养一段时间，在这期间记得不能提重物跟剧烈运动。哦，知道了。对啊，这种程度的脱臼一下子就好，很快的。不过就是过程中可能有点痛，小姐忍耐一下啊。不害怕吗？结束了，小姐很勇敢哦。你比我想象中要坚强。不过有时候，不用那么坚强也可以。想哭就哭出来吧。
没事，和律所无关，只是和方月山景区有关的一些事而已。不仅仅是那起踩踏事故，包括你的失足衰落，目前来看都有景区的过失。因为年久失修，他们栏杆处的锁链老化断裂，这是引发这2起事件的根本原因。没错，既然景区存在过失，那就有必要追责。我来就好。在你恢复期间，白玉轩的案件我也会持续跟进，这点你不用太担心。案件已经过去一段时间了，再加上当时白玉轩并没有追溯过这件事，所以实际情况很难界定。不过有一点的确比较奇怪，这家医院距离方月山景区较近，当时白玉轩也是被送来这里进行治疗的。根据值班的护士所说，白玉轩从昏迷中醒来后，并没有提及自己在找什么人。的确没有，而且那位护士说自己对白玉轩印象非常深刻，没有记错的可能。因为他在醒来后就一直一言不发地躺在病床上，以至于那位护士还有些担心白玉轩的摔伤不只是脑震荡那么简单。你呀，明明刚刚才吃过苦头，这么快就忘记自己是伤者的事了吗？之前说过了，白玉轩的案件我会负责跟进。你现在只需要好好休息，耐心等待警方对监控的调查结果就可以了。想要插手工作可以，除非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在恢复期间住进我家，让我能够确保你不会勉强自己。不然的话，你就得老老实实的待在自己家里休息，不准插手任何有关工作的事情。你是认真的吗？也不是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恢复期间就让我来照顾你吧。应该觉得很不习惯吧？你从刚刚到现在都没变过姿势，这么端坐着不会累吗？今天发生了很多事，你应该也累了。2楼的客房已经都收拾好了，里面有独立卫浴，待会儿洗漱完后就早些休息吧。
在搬离父母家之后，我就基本没有在属于自己的私密场所里和其他人一起住过。所以，如果有什么冒犯到你的地方，记得随时告诉我。希望你能把这里当做自己的家，放轻松些就好，不然就失去了让你好好休息的意义了。放心吧，不打扰。留你在身边是我的提议和选择，我非常庆幸自己能做出这种决定，所以你不用觉得有什么顾虑。放任你一个人，我反而会担心到睡不着。没事吧？等等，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睡觉前先把药膏换了吧，我帮你。如果弄疼你了，记得告诉我。很快就好。手臂吗？不知道是不是骨折了，先别动。是不是很疼？已经好了。待会儿睡觉的时候，记得稍微注意一些，不要压到手臂，避免二次脱位。早点睡吧，晚安。你真的回来了吗？从那么高的地方，我还以为你……我还有很多话，很多事没来得及和你。
抱歉，是我失态了。刚刚本来在看电影，一不注意就睡着了，还难得做了个梦。啊，吓到你了吗？我梦到，没什么，只是一个特别荒诞的梦而已。反倒是你，这么晚了还没有睡，是手臂又开始痛了吗？没有，不是这个原因。我刚才只是在想一些事情，所以才会睡得比较晚。因为有些声音会让我觉得更加放松，所以就随便放了一部电影，没想到就这么睡着了。想要一起看吗？稍等一下，我调到开头。那好吧。不过这部电影其实也没什么波澜壮阔的剧情，只是在描述一名男子的一生而已。就像很多人感叹，如果时间能够倒流就好一样，他的一生就是座倒着走的时钟。和所有人都不同，他出生起就是垂暮之年。所谓成长，也就是慢慢成为懵懂孩童的过程。再继续说下去，就是剧透了。没有改善。大部分时间中，他与自己的爱人都是相对而行的，在短暂的交汇后又背道而驰。电影就这样平铺直叙地描述了他的一生，所以对于评价和感悟也是众说纷纭。在你看来，这算是一种悲剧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是该如此。电影终究只是种艺术作品，我们都是默认只要主角们足够勇敢，就会有完美的结局。如果是身处于结局未定的现实，你还愿意从最初就义无反顾吗？我愿意。如果每个人的终点都是别离，我们命中注定要失去所爱之人，那至少我想着眼于当下，让注定是悲剧的故事尽可能变得圆满一些。我已经不想再给自己留有任何会在未来感到后悔的遗憾了。后悔什么？
怎么不多睡一会儿？不用，已经差不多做好了。你现在是伤者，就心安理得的在旁边休息吧，什么事都不用操心。慢慢吃，不急。你的手才开始恢复，工作的事可以慢慢来，吃完后就先好好休息吧。毕竟今天是工作日，我也没什么特殊原因，不能翘班。不过我准备上午把需要沟通的相关事务都处理好，然后就带着资料回家办公。所以中午的时候，我们还可以一起吃饭。不过前提是，午饭还是让我准备。不准你来帮忙。那好，待会儿我会把备用门禁卡和房门密码都给你，然后顺路送你过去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自己小心一些。你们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是翘班了吗？没，我申请了在家办公。对了，您怎么突然就过来了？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吗？没事就不能来看看自己的儿子吗？而且前几天我不是打过电话给你，说自己最近会来看你吗？你当时还蛮干脆，怎么现在变得这么扭扭捏捏了？抱歉，最近有些忙，把这件事给忘了。没事没事，反正我跟律师小姐好久不见了，也聊得挺开心的。你们刚刚在聊什么？去世？对啊，你小时候很厉害哎，才没多大就开始考虑未来的事情了。你那个时候以为结婚是国家分配的，每天都追着爸爸妈妈问自己未来恋人的样子。这种事我们怎么会知道？只有他自己心里清楚了，你说对吗，律师小姐？好了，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好好好，家常就聊到这里。既然你们都在，那就顺便说点正事吧。昨天方玉山景区发生的踩踏事故，你们应该都知道吧？这起事故牵扯到了不少人，从昨天开始就有部分受害者联络到我这里。所以接下来这起案件我会全权负责的，儿子你就不用太担心了。不用那么麻烦，这件事特密斯律所会处理的，您可以先去忙别的事情。但你最近应该在处理其他事吧？
没记错的话，是新闻上连续报道的那起彩华中学教师坠楼案。儿子，人的时间和精力有限，有些事情还是应该速战速决，拖着不是办法。那就麻烦您了。小事而已，你那么客气干嘛？对了，那起坠楼案还顺利吗？最近好像都没有听到风声了。比起职场霸凌，你们考虑过师生间可能存在的问题吗？这也只是我个人的主观猜测。身为老师，我是觉得师生间的关系有时候也蛮复杂的，因为年龄差距、相处模式不同等等因素的影响，很容易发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摩擦。有些事对成年人来说不算什么，但对孩子们来说就是天大的事。更别提那些青春期的孩子了，毕竟就连你看到的左律师，在青春期时也是很难对付的。注意那位李老师的同时，或许可以稍微把注意力放在周围的学生身上。这是我个人的建议，仅供参考。好了，打扰了这么久，我也该走了。不留下来吃午饭吗？不必了，我等等还有别的安排，你们就自己慢慢吃吧。律师小姐的父母不在身边，本来听说她受伤了，我还挺担心的。现在看到有人在悉心照顾，我就彻底放心了。放心吧。你们刚才还聊了些什么吗？还有一件比较好玩的事，因为小然高中时逐渐长高，所以突然间就变得非常受欢迎。算是吧，我记得他当时收到过很多情书，还有很多小女生跑到我们家楼下哭呢。小然收到情书后，并没有回应的意思，又觉得丢掉别人送的东西不礼貌。他干脆就在社区花坛挖了洞，把那些情书都集体埋了。后来这件事被情书的其中一位主人发现，就哭着指责小然亲手埋葬了他们之间的爱情。没想到他居然连这种事都和你讲了。是真的。没错。在我回答之前，你能先告诉我，为什么会好奇这个问题吗？
抱歉，我稍微接个电话，是警局打来的。警方在对全校监控进行排查之后，发现除了白玉轩之外，一名叫做徐柔的学生在案发之前通过后门进入过旧校舍，并且时间比白玉轩更早。虽然没有旧校舍内部的监控录像进行佐证，但他最近很明显有些反常行为。你还记得我们之前去学校的时候，那些学生提到过的事吗？哎，我昨天还被他狠狠训了一顿，作业还翻倍了。我看徐柔说不定就是因为怕他，所以最近才一直请假的。别说是我们了，就连白老师以前他也没给过好脸色。不仅仅是这一点，警方在对学生进行大规模问询后，还得知徐柔曾格外关注白玉轩。这个之前就检查过了，白玉轩的手机里只保留了当天的通话记录，其余包括消息记录在内都被清理得很干净。确实有这个必要，但不是现在，至少要等到你的手臂能小幅度活动之后。别急，还有时间，所以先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好吗？严警官，徐柔是怎么说的？他承认自己曾经进入过旧校舍，并在白玉轩出事前与他有过接触。这是他所描述的对话内容，你们可以先看看。白老师，我爸昨晚喝醉后，又开始对我和我妈大吼大叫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有没有做别的？你们受伤了吗？我是没有，后来妈妈就让我躲回自己房间了，但是她自己好像……徐柔，跟你母亲坐下来，认真聊一下这件事，有必要的话，尽早报警吧。这世上有些错误能被原谅，但唯独这件事不能轻易容许。但是他总说小孩子不要管大人的事情。没有这回事，家人本身就是可以互相依靠的存在，你有资格去开导他。我曾经也不善言辞，但后来我失去了重要的家人，那时候才开始后悔。我不希望你重蹈我的覆辙，我希望你能够认真将自己的想法告诉你母亲，帮助她，也帮助自己走出现在的困境。白老师，我真的可以吗？先努力看看吧，有困难的话就告诉我，我也会帮你的。
严警官，对于徐柔所说的疑似家暴的情况，警方去查证过吗？根据我们走访徐柔家邻居的情况来看，徐柔说的都是事实，但是时间不对。她的母亲早在几个月前就已经要和自己的丈夫办理离婚手续了。闹得最凶的时候，还有目击者证实白玉轩曾赶来制止过徐柔父亲的暴力行为。不过即便如此，我们并没有任何证据证明徐柔与白玉轩的坠楼有直接关系。况且因为这件事，还更加证实了他不存在加害白玉轩的动机。不过，徐柔在接受询问时的态度有点可疑。他一口咬定白玉轩的死和李玲玲有关。徐柔是不是对你们说，白玉轩与李玲玲可能有感情纠纷？没错，徐柔说李玲玲一直暗恋白玉轩，是求爱不成，才会孤立甚至是逼死他的。关于白玉轩和李玲玲之间的关系，这几天我特意去调查过。彩华中学是白玉轩的母校，在他高3的时候，李玲玲正巧刚被聘用为实习老师。没错，学校的老教师说，李玲玲当时并不是白玉轩的班主任或者任课老师，但是两人似乎走得非常近，他还会经常去白玉轩家进行家访。对此，学校里曾流传过些许流言。无论如何，我们先去听听李玲玲自己是怎么说的吧。如果她与白玉轩曾经真的关系匪浅，那这最后一通电话的内容就值得深究了。事到如今，为什么还要提那些陈年旧事？那个时候我的确已经在学校担任实习老师了，但是那又怎么样？你也说了，这只是家庭访问，不是吗？当时他家里刚刚出事，我只是在履行作为一名老师的职责而已。这里是学校，所以麻烦你们不要用自己毫无根据的猜测，试图对我造成不好的影响。为什么？我才想问问为什么？为什么自从白玉轩的父亲突发疾病身亡后，班级里对他的恶意与霸凌非但没有减轻，反而又有变本加厉的趋势？为什么他的班导会担心惹上麻烦，干脆放任不管了？还有你，就像你们在调查我一样，我也稍微打听了一下你们的事情。你就是当时帮他父亲讨回公道的律师吧？没错，是我。白云轩当时才17岁，母亲早逝，父亲因故病逝。
在毫无戒心的情况下，那笔赔偿金很快就被他那些心怀鬼胎的亲戚盯上了，被骗走了大半。他那么信任你，为什么你没有再去关心过这起案件的后续呢？所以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身为一名老师，稍微照顾一下他有什么问题吗？奇怪的应该不是我，而是那些对此视若无睹的人才对吧？你说的对，当时我的确是欠考虑了，所以我可以理解为，在那之后，你就肩负起了照顾白玉轩的责任，与他有着密切的往来，对吗？没错，算是吧。如果真像你说的那样，你和白玉轩之间的关系就不会恶化成现在的程度。白玉轩绝对不是恩将仇报的人，不是吗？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们之间真的只有这层关系吗？你难不成以为我喜欢他吧？这可是师生恋，开什么玩笑啊！就因为我曾经帮过他，跟他走得有点近，你们就觉得我喜欢他？按照这个逻辑，那你们呢？对啊，你们打着同事的名义，每次调查都形影不离。按照你们刚才的逻辑来说，是不是你也喜欢他，或者他也喜欢你？关于这个话题就到此为止吧。很抱歉问了你这种敏感的私人问题。你们明白就好，别以为只要是男人我就会喜欢。我已经有未婚夫了。不过，你们突然来问我这些，应该是听了谁说的闲话吧？最近3班有位学生一直在请病假，你们之前来学校要过他家的电话号码，是不是他？有一次，白玉轩把手机忘在办公桌上就回去了。当时手机一直响个不停，我担心是有什么急事，就去看了一眼。虽然不能看到实际内容，但显示讯息都是徐柔传的。不信的话，你们可以去查查看。比起我，有问题的应该是他才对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的配合。现在有些学生可没你们想象中那么单纯，不要轻易相信一面之词比较好。是被他刚才的质问吓到了吗？或许是吧。比起这个，还有一点更为关键。徐柔先前频繁给白玉轩发过信息，考虑到可能是学习上的问题，还不能完全确定两人之间有特殊的联系。但你还记得警方之前的调查结果吗？无论徐柔是在向白玉轩倾诉家里的事，或者是请教他学习上的问题，为了事后便于回顾和查找，一般都很少有人会天天去删除这些聊天记录吧。那就只能赌一赌了。手机因为随身携带，很容易暴露在其他人面前，所以确实有删除的必要。
但家中的电脑属于私密场所，为了之后有备无患，他或许会留存一些关键信息。况且，如果白玉轩的坠楼是因为当时在学校经历了什么，临时起意的，那么有些隐私信息，他是来不及清理的。都是一些易错的真题，他当时应该在编写练习试题，或者是准备教案。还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特征，自从开始搜索有关威胁的信息后，浏览记录里就再也没有出现过告白这2个字。除去巧合因素，这2者极有可能是有关联的。白玉轩曾经搜索过写情书的技巧，这就证明他绝对有过写情书的打算。我们先找找看，说不定这封情书在写完后还没送出去。你看这些。不过从目前掌握的信息来看，很难因此就锁定具体目标。再找找看，是否有白玉轩被威胁的线索吧，比如聊天记录之类的。如果白玉轩真的被人威胁，对方手里必然会有白玉轩的把柄。而这个把柄，威胁者是要通过某种方式证明给白玉轩看的。点开看看。所以把柄是照片吗？
现在唯一确定的只有一件事：白玉轩去酒吧那天是个关键时间点。聊天记录里有提到酒吧的名字。快到营业时间了，我们待会儿可以直接过去。走吧，先去找酒吧负责人要监控。服务员说他这个时间一般都在贵宾席喝酒。你们想看我这里的监控啊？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前段时间监控坏了，一直没来得及修，没办法协助你们了。嘿呀，既然如此，那你们找远景来调啊。不过等到那个时候，你们要的监控还在不在就不知道了。毕竟我都说了，监控不久前就坏了嘛。哎，你们也体谅一下我嘛，我这都是回头客，要是随便暴露了别人的隐私，以后生意怎么做啊？所以高老板的意思是，拒绝提供监控吗？你小子，不会是在打什么鬼主意吧？高老板，别把人想得这么坏。只是我们的确很需要这份监控。如果这条路行不通，那我们只能麻烦一些，另辟蹊径了。小伙子，大家都是本分人，违法乱纪的事千万不能做哦。我们的安全措施还是不错的。监控坏了都没空去管，还能保证安保措施，不愧是高老板。我本来是在想，既然高老板比其他商户都担心会暴露客户隐私，想必应该是有些不光彩的事。如果我运气好，能找到一些蛛丝马迹，那……不过可惜的是，如果高老板真如自己所说，从不违法乱纪，那我就没办法了。你居然敢威胁龙哥，我看你是不要命啊！哎，说什么呢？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什么要不要命的，真粗俗。龙哥说的是，我在这做了这么久，当然是守法良民嘛。你刚才说你姓左，还是个律师？强龙还不压地头蛇呢。哎，
算了，我今天心情不错，不忍心看你们走投无路。那个谁，阿峰，带他们下去看看吧。不过，只准看上个月5号的，多了那就是另外的交情喽。好的。你们想看哪个时段的监控啊？就从你们的营业时间开始吧。那就是晚上8点。9点17分，李玲玲独自进入酒吧，穿着职业装。她很可能是从学校直接过来的。有这个可能。不过她并不是独自回去的。这么看来，先前我们对那张照片里的情境，其实是有种片面的错误解读。挎包并不属于照片里那位与白玉轩靠在一起的女性。白玉轩的真正目的是帮李玲玲拿回遗落的挎包，与那名女性撞在一起只是个意外。是李玲玲在喝醉的状态下给他打了电话。怎么样？你还好吗？能听见我说话吗？你呀，哎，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？这些教材都是我辛辛苦苦编的，他们却一点都不领情。他们可以叛逆，可以不想做，只有我不能任性。好了，你喝醉了。我不知道你家在哪，单独送你回去也不方便。我帮你打电话给你朋友，让他接你回去吧。我不回去。在李玲玲的朋友到达酒吧后，白鱼圈就将她扶了出去。徐柔是在这个时间点第一次见到他们的，并且故意制造了一起意外。哎，你在看什么啊？
真奇怪，那两人怎么穿成那样来这种地方啊？你认识他们吗？认识。你怎么会认识这种人？看起来比你大好多岁，而且那副古板的样子看起来就像是……哎，等等，他们不会是你的老师吧？嗯，所以你等等帮我一个忙。不过酒吧这件事，就算有损名誉，终究只是起污蔑。有李玲玲这个当事人在，并没到解释不清的地步。但还存在另外一个问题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在返校任教的这段时间里，白玉轩和李玲玲之间的关系一直比较普通，甚至说并不好。为什么他在这晚之后，突然就态度大变，开始搜索起了有关告白的内容？没关系，你拉吧。然后他们就像现在这样，维持着近在咫尺的距离。虽然李玲玲拽着领带的力道很大，但白玉轩并没有生气，表现得非常迁就。白玉轩学生时代，曾经受到过李玲玲很大的帮助，他们之间的关系非常密切。后来出于某些原因，他们又开始变得疏远。这个时候，李玲玲喝醉了，酒后吐真言，她说出了或许连自己都不知道的心声。白玉轩知道喝醉后的李玲玲很可能会忘记这件事，于是回家后，他就有了告白的念头。所以你觉得李玲玲当时究竟对白玉轩说了什么？来，喝点水。你心里有答案了吗？啊，我是说，你觉得白玉轩是因为被徐柔威胁，才起了轻生的念头吗？
关于这个话题就到此为止吧。很抱歉问了你这种敏感的私人问题。你们明白就好，别以为只要是男人我就会喜欢，我已经有未婚夫了。严警官，怎么样？很顺利，在证据面前，他对自己曾经做过的事供认不讳，顺便还交代了一些春游时的事。跟我来吧，徐柔和他的监护人都在隔壁房间。没错。当然不是，那真的只是起意外。自从酒吧遇见之后，我就一直想找机会试探一下，白老师究竟是不是真的那么在乎李玲玲。那不是李老师吗？看来是刚从洗手间回来。说起来，白老师不会还在找李老师吧？应该是吧。反正我刚才骗他说李老师调队走散的时候，他超着急的，都没细想就回头去找了。这么做是不是有点缺德？还不是为了帮徐柔测试一下吗？从反应来看，白老师肯定是喜欢李老师的。不就是姐弟恋吗？还蛮有趣的。别胡说，什么姐弟恋？白老师怎么可能会真的喜欢他呢？的确可能性不高啦，我也只是乱猜而已。对，而且我听说啊，李老师是有未婚夫的，白老师喜欢他也没用啊。我怎么不知道这件事？我也是最近2天听说的。李老师之前应该一直在故意隐瞒吧？现在是快结婚了才决定要说，也不知道究竟是什么样的人才敢结婚。白老师好。李老师，没事对吗？对不起，白老师。那就好。按照白玉轩的性格，如果事先知道李玲玲有未婚夫，那么就不会把她的醉话当真。在白玉轩出事前，你究竟和他说了什么？还能说什么？你们不是都知道了吗？我喜欢白老师，当时是我威胁他，我用他以前跟李玲玲的过去做威胁，希望他能等等我，等我毕业后就试着跟我在一起。是一封情书。我去白老师家里偷的。
就在我妈和那臭老头闹离婚的时候，有一次那臭老头大概是被逼急了，拿着刀就想砍我们。我妈为了保护我受了伤。那之后，白老师就警局和医院两头跑，连夜忙着帮我们处理这件事。那时我无家可归，就在他家借住了一晚，密码就是那个时候他告诉我的，一直都没改。柔柔，这是恩将仇报啊！我也不想的，谁叫他嘴上说着不能师生恋，自己却在上学的时候就开始暗恋李玲玲。我只是因为喜欢他而已，喜欢一个人又有什么错呢？你真的喜欢他吗？什么？我当然……这种会给对方造成负担，甚至是伤害的行为，与其说是喜欢，不如说是一厢情愿的自我满足而已。你并不喜欢白玉轩，在最开始的时候，你可能仅仅是因为他帮了你而仰慕依赖他。这或许还是受了你父亲不良行为的影响，你从心底里是渴望年长男性的保护与爱护的。但在被拒绝，在知道了李玲玲与白玉轩的关系之后，你对白玉轩的感情就变质了。你所谓的喜欢，就只是占有欲和不甘心带给你的错觉而已。你懂什么啊？别说的一副自己很有经验的样子。你难道是谈过几十次恋爱的感情大师吗？没有。那你凭什么擅自揣测别人？因为我有喜欢的人，我知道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感觉。虽然喜欢一个人有各种方式，因人而异，但至少，你肯定不会忍心让对方受到任何的伤害，哪怕是一丝一毫。所以，徐柔，如果你真的喜欢白玉轩，为什么要把他逼上绝路？不是我逼的，白老师究竟会不会受到威胁，关键并不在我，不是吗？他们要是真心相爱，互相坦诚，这点威胁到底算什么呢？硬要说的话，还是李玲玲，最终造成这一切的都是她的谎言。我现在很忙，有什么事就在外面说吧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入正题。李玲玲，当时你和白玉轩的那段电话，最后应该还说了些什么，对吗？至少，白玉轩绝对是问过你一些事的。没错，但是那又怎么样？只是短短几句话，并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。我想说跟案件无关，就没有说而已。徐柔，你威胁我也没有用。我是你的老师，我们之间是不可能的。我劝你还是收心，把精力都放在课业上吧。为什么？因为师生恋？总而言之，你不要插手我和李老师之间的事，我们怎么样和你无关。你喜欢李老师的时候，自己不也是个学生吗？现在你觉得我不可理喻，对不对？
那说不定在李老师眼里，你自己也是这样的呢。这世界上哪有这么巧的事？你应该是专程为了他才回来当老师的吧？但这对他来说只是一种负担罢了。他明明都已经有未婚夫了。如果我把你们当年的事情都曝光出来的话，林氏无所谓，那他呢？你觉得他会无所谓吗？白老师，就是因为你，他不仅仅要接受同事的冷眼，说不定连他的未婚夫都会弃他而去。你够了！怎么了，白老师？你难道是想灭口吗？这样你就没有后顾之忧了。你，开什么玩笑？我是老师，怎么会做那种事？你先回去吧。抱歉，因为临时有些事缺席了活动课。对了，李老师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什么？即使我现在已经成为一名老师，而不再是你的学生了，你还是觉得不能接受吗？我们可以一起离开。别说了，真是莫名其妙。为什么你到现在还会问这种问题？正因为你是老师，所以才更应该以身作则，而不是考虑这些事，不是吗？白玉轩，你读了这么多年书，那么努力考上师范学校，如今被聘请为老师，难道这一切就是为了被周围的舆论指责，然后彻底毁掉自己，毁掉我的职业生涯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就不要再提这件事了。没事的话，我就挂了。等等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。我听学生说，你好像有未婚夫了，你最近过得幸福吗？当然，所以我希望能一直保持下去，不想让现状有任何改变，你懂吗？我懂了。所谓的未婚夫，都是你编造出来的吧？他们要是真心相爱，互相坦诚，这点威胁到底算什么呢？硬要说的话，还是李玲玲。最终造成这一切的都是他的谎言。对，在白老师出事后，我因为怀疑他，所以偷偷跟踪过他。什么未婚夫，那都是骗人的，根本就不存在。你为什么要谎称自己有那么一位未婚夫？因为这样对大家都好。那段时间白玉轩经常接近我，周围已经开始在传闲话。当然，怎么会不害怕？毕竟学校里有那么多老教师都知道我们曾经的关系。这个圈子就这么大，舆论从来不会放过任何人。真到了那天，我们谁都无法全身而退。
所以为了止住谣言，不让它影响到我们双方，我才编造了这么一个人。事实上，在得知我有未婚夫后，他的确有注意跟我保持距离，周围也没什么奇怪的谣言了。本来这样对大家都好，本来应该是这样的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你们调查过我的行踪？李玲玲，你应该是喜欢他的吧？你胡说什么？他也喜欢你，从很早以前开始就是了。都过去那么多年了，他居然还……以后你再也不来我家了吗？学校里已经有老师在说闲话了，我们还是应该保持距离。在你考上大学前，我每个月都会给你的邻居一笔饭钱，以后你就去他们家吃饭吧。那我们以后私下还会见面吗？不会了，有什么事就在学校里说吧，毕业后也别联络了。可是，你应该知道，我喜欢白玉轩，你别忘了我是你的老师，我们之间不应该有你想的那种关系。你必须明白这件事如果被闹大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那又怎么样？我不在乎别人是怎么看的。不，你必须在乎。还有几个月就要学测了，你想在这个节骨眼上被退学吗？不要拿自己的前程开玩笑。白宇轩，你相貌不错，性格开朗，兴趣爱好广泛。等到了大学校园里，你绝对可以找到与你年龄相仿并且志趣相投的人。就算是那样，那些人也不是我喜欢的人。如果那些人不是，那我就更不可能了。就算抛去这层师生的身份，无论是年龄还是性格，我们都有一定的差距。你不会喜欢我的，现在的感觉只是习惯性依赖而已。多去看看外面的世界，这样你就会知道我没有说错了。我知道了。我明明已经和他说得很明白了，我们无论是年龄还是性格，各方面都有差距。但是他为什么还不惜冒着师生恋的风险，甚至最后……因为他不觉得你们之间有差距，即使有，那也是不值一提的小事。那不是小事，他只是年轻，还不明白而已。就算是再细微的差距，多了之后，最后加在一起，都会成为两个人之间相处时巨大的鸿沟。
那怎么办？就算你们跟我说这些，事已至此，我又该怎么办呢？潘宇轩，他已经不在了。但你还有未来，在往后漫长的几十年中，你还有机会把握自己的幸福。从信中的结尾来看，他应该也是这么希望的。你还在想李玲玲的事吗？我以前从来不敢去细想这份感情，现在察觉，还来得及吗？如果我换一种处理方法，或许就没有如果了，来不及了。如果是喜欢这种心情，我觉得无论什么时候察觉都不算晚。只要愿意，只要不惧怕这份感情永远得不到回报，那就可以继续喜欢下去。但是由于他的所作所为而造成的后果和影响，的确是不可能再挽回了。究竟是早一些察觉好，还是晚一些察觉好，这根据情况不同，永远没办法一概而论。在我看来，只需要在这份感情在心底萌芽的时候，不要去逃避就好。所以不用刻意去逼迫自己，慢慢来也可以。因为我有喜欢的人，我知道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感觉。没错。我喜欢的人吗？他永远积极向上，不惧挑战，面对任何挫折都从未有过惬意。他擅长换位思考，心思细腻，能够对他人的不幸与苦难感同身受。他身上的种种品质在我眼里都弥足珍贵，是种可遇而不可求的美好。只不过他常常会过于勉强自己，又习惯将自己的感受抛之脑后。这种过分逞强的行为总是让我有些放心不下。至于喜欢一个人究竟是种什么样的心情，其实我也很难形容。就像之前说的那样，至少肯定不会忍心让对方受到任何的伤害，哪怕是一丝一毫。在看到对方受伤时，会感受到比自己受伤时还要强烈的痛楚。我觉得这就是喜欢一个人时的心情。
手臂吗？不知道是不是骨折了，先别动。是不是很疼？之前你也问过我类似的问题，现在我回答完后，你能告诉我为什么会突然好奇这些问题吗？夜晚总是让人比较感性，再加上那起案子才结束不久，在一定程度上，它可能会影响你的判断，让你产生一些对自己的感受有所误判的错觉。所以别着急，就再等等吧。对，等再过一段时间，等你彻底想清楚后，如果到了那时你还没有反悔，那就在我正式表达自己的心意时，再告诉我你的答案吧。我等你，也希望你能稍微等一等我。以前从来都没觉得家里这么空旷。哦，那本书。抱歉，这么晚打扰到你了。你扔垃圾的时候，有遇到什么事吗？不用，那本书是我朋友的，他已经不需要了，你就直接扔了吧。不，还没有。他最近发觉自己先前一直在照本宣科，照着别人的指导去做，终究是种怯弱的表现。于是他决定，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情况，都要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。所以说，
他已经不需要这本书了。为什么？好，那你就收着吧。不过有一点你要记住，看看可以，但千万别学。